来，谢谢。好，谢谢谢谢小朋友，就给他们小朋友，谢谢谢谢。他这边特别拜托我们嘉义市的乡亲，秀华是一个非常认真的民意代表，也是一个非常朴实的民意代表，他的很多的作为我都很感动，所以我不知道我的力量有多大。有，大家很喜欢你。嘉文姐姐呢，其实跟嘉义市有很深的渊源哦。一高中就是读咱的家商，那甚至现在是我们家商的杰出校友。那他现在目前呢，嘛伫读这个加大的博班哦。那所以他几乎每个礼拜呢，都会进到我们嘉义市来哦。期待嘉义市这么美好的城市呢，当我咱的嘉文姐呢，留下一个美好的印象。